好，我是周文强老师。今天周老师又为大家带来一本绝世好书，这是周老师多年前看的一本书。周老师通过这本书呢，可以这样说，让我的人生上了一个境界，让我的公司上了一个台阶。这本书是由我们20世纪被誉为世界第一 CEO 的人写的，杰克韦尔奇先生的巨作，叫做《商业本质》。商业的本质是杰克韦尔奇亲笔所写。那今天周老师就带你走进杰克韦尔奇的世界。首先呢，今年呢是2020年啊。有一天呢，我在看电视新闻的时候看到一条噩耗，也就是在1个多月前啊，杰克韦尔奇仙逝啊，确实让我们很悲痛啊。因为杰克韦尔奇应该说是管理界公认的全世界上市公司的扛把子。周老师特别喜欢杰克韦尔奇，而且周老师本人曾经在7年前啊上过他的课程啊，他曾经来到中国开过一次这个管理学的峰会，我记得很清楚，在深圳的大中华国际交易广场啊。那么杰克韦尔奇呢是通用电气的 CEO， 通用电气呢是全世界最早的这个上市公司之一，创始人呢是爱迪生啊，爱迪生创立一家上市公司叫通用电气。杰克韦尔奇是通用史上最年轻的 CEO。那首先要讲这本书，一定要讲到这本书的作者杰克韦尔奇。在坊间有一个非常传奇的故事。话说杰克韦尔奇加入通用以后，工作特别棒，很受领导的赏识。老总裁想退休，有一天呢，老总裁找了几个有可能继任总裁之位的年轻选手啊，然后坐飞机啊。当飞机飞上云霄以后，突然这个飞机失事啊，没有油了，准备要迫降啊。而在这个时候呢，整个飞机上只有一把降落伞。然后这个通用的老总裁就把继任者3个人都叫过来啊，一个一个叫。你觉得这把伞应该给谁用？前面2个继任者都告诉他说，哎，这个应该给总裁用，因为通用不能没有总裁啊。当到杰克韦尔奇的时候，当老总裁问杰克韦尔奇这个问题的时候，杰克韦尔奇没有说话，沉思了大概20秒，然后杰克韦尔奇非常郑重地告诉老总裁，我觉得这把降落伞一定要给我，因为只有我可以拯救记忆，可以拯救通用。当老总裁听到杰克韦尔奇这样讲的时候，就知道他就是他要选的后继之君。杰克韦尔奇没有辜负老总裁的厚望，上任记忆以后啊，帮助记忆的业绩那是翻了上百倍啊，让记忆从几百亿啊变成了几千亿的市值，然后帮助记忆这个打包重组上市，N 多个旗下的产业重新打包上市。杰克韦尔奇也被称为20世纪最成功的职业经理人，20世纪最伟大的 CEO。 杰克韦尔奇曾经写过一本巨作叫《赢》，那这是《赢》背后的最后一本书啊，商业的本质。我们今天很多中国的企业家，不管是马云，不管是冯仑，不管是柳传志，不管是任正非，都在喊要让企业回归本质。而在2016年的时候，杰克韦尔奇就写了这本书《商业的本质》。当你要搞商业，要想赢，你如果都搞不懂商业的本质的话，你的企业根本就不可能存活，你也不可能做大。那商业的本质到底是什么？让我们一起翻开杰克韦尔奇这本书，娓娓道来。让我们来看一看杰克韦尔奇是如何把他管理记忆40年的经验浓缩到这本书里的。首先讲一下啊，2005年全球畅销书《赢》出版后，经历了剧烈的变革10年，也就是互联网蓬勃发展的10年。这10年，杰克韦尔奇访问了世界各地大小不同的行业公司，给这些公司提供了商业领域的教学和资深的服务，深度接触了数百家企业。商业的本质是由杰克韦尔奇对过去10几年商业变革的反思和总结。他提出了技术革命给市场带来了巨大的变化和诸多杂音，但是作为管理者，不能够迷失商业中最核心的东西。在当下新商业环境下，要想赢，必须要回到商业的本质啊。然后这本书真的讲得非常好啊，真的是开卷有益，一共有3篇，3部分所组成。第一篇讲商业篇，讲的是杰克韦尔奇把自己管理记忆几10年的所有的经验全部写到了这个篇幅里面，教大家如何能够让企业回归商业的本质啊。第二部分叫团队篇，杰克韦尔奇提出了一个新的概念，叫做领导力 2.0， 如何建立一个卓越的团队啊。第3部分是职业管理方面啊，我的生命应该如何度过，如何走出世界的低谷，心若在，一切皆在。那我们就
正式来解读这本书啊。这本书最值得我们学习的内容啊，这一段我为大家简单的复述一遍。杰克韦先生强调了公司的使命和价值观的重要性，比如把培养团队让下属成功作为己任，比如坦诚的沟通。商业的本质是一项团队运动。杰克韦尔奇强调，在这个世界上没有一个人可以靠自己做好商业，一定是靠团队啊。强调了团队二字，同时既然是运动，那目的就是要赢。杰克韦尔奇给我们更多的是赢的态度，是通过抓住管理学和商业上的本质的东西走向赢的一个路径。那这本书真的是写得非常好，而且杰克韦尔奇先生告诉我们说，一个企业如何能够从一个普通的创业者而走向辉煌。他给我们讲了3个阶段啊，创业的3段论。第一段叫正确的赛道，作为创业者必须要在一个正确的商业模式上运作你的企业，因为创业就是一个九死一生的游戏，很多事情是不可控的，但是有一件事情你必须彻底想明白才能开始，就是你选择的赛道是否正确，这一点非常重要。如果一旦大的方向错了，再多的努力都是白费，甚至执行力越强，结果越糟。什么是正确的赛道？用周老师的话讲，就是轨道。这件事业是不是你热爱的？是不是你的轨道？它能不能把你的天赋发挥到极致？啊，选错赛道了，再努力都错了，因为选择大于努力啊。这是创业者的第一个步骤。那第二个步骤呢？打造合适的团队。记住，不是最优秀的团队，是最合适的一个团队。一旦找到了正确的赛道，要在竞争者中脱颖而出，靠的不是管理者本人，靠的是一个卓越的团队。找到最合适的人，塑造最好的企业文化，激发出员工最大的潜力，才能够制定出正确的战略和计划，并付于行动。管理是一门艺术，更多的是在解决这方面的问题和挑战。我觉得这方面说的也非常好。当一个老板选了一个正确的赛道啊，找到了自己的轨道，找到了自己的天赋，这条轨道可以把他的天赋和这个热爱发挥到极致，然后就打造一个团队，那这是第二步啊。第3点，运气。谋事在人，成事在天，不仅仅是创办一家企业，一生中很多的事都是如此。当我们把所有能够想到的、谋划到的事情都做到极致的时候，也找到了最适合的团队跟我们同舟共济的时候，剩下就交给运气。杰克韦尔奇说，这个我喜欢玩扑克牌啊，玩扑克牌就是调整好自己的心态。换句话讲，就是我觉得这一点跟周老师价值观特别吻合，那就是谋事在人，成事在天。我们做事尽人事，听天命。当我们100%的全力以赴去努力去做这件事的时候，成不成看天意。我觉得这一点，杰克韦尔奇真的是很高明。就像这个新东方创始人俞永洪先生讲的一样，他经常会处于崩溃的边缘，但是杰克韦尔奇他不觉得这是崩溃的边缘，他觉得不管是赢和输都是一场游戏而已。他把商业当成了一场游戏，他认为商业的本质就是一场游戏，所以我只需要做好自己全力以赴，剩下的就交给运气吧。我觉得这一点特别好，心态特别好，创业必须要心态好。那杰克韦尔奇提出来，活力、鼓动力、决断力、执行力和激情是我们做一个管理者必须具备的能力。一个伟大的管理者，他要充满活力，充满对团队的鼓动力，充满了决断力和执行能力和激情，是你带好团队最核心的秘诀。其实周老师为什么能够创业成功？一，我选好了我的赛道，我的天赋就是要做教育培训，我就是要传播财商。二，我打造了一个合适的团队。三，我的运气比较好啊。周老师的这个带团队的能力，用杰克韦尔奇的话来讲，叫煽动的能力、鼓动的能力啊，这种对事业的热情和追逐，我觉得真的讲的特别到位，讲的特别到位。这本书真的值得大家去看啊。好，我们继续正式走进这本书啊。杰克韦尔奇说，那我们做一个企业的领导人，其实最重要的本职工作就2件事，一件事是管理，另外一件事叫做领导。他用了整本书的篇幅，讲了很多的精彩的案例，其实就为了告诉大家学会2种能力，一种是管理的能力，一种是领导力的能力。包括杰克韦尔奇本人，他自己也成立了一个杰克韦尔奇管理商学院，专门是讲这个管理的能力。因为对于一个管理者来讲，你必须要学会管理团队。那管理团队应该怎么去管理呢？
说实话，我们很多老板都是这样的，自己做企业的时候，哇，自己做业务的时候做得非常好，结果企业员工一大，他不会管理了。那管理最重要的核心是什么？杰克韦尔奇就用了3个字，就把管理能力讲清楚了。他认为什么是管理？你在外面听到的所有关于管理的解释全是假的，全是不落地的。他认为管理就是3个字，你把这3个字搞懂了，你就搞懂了什么是管理，叫做协同力。说实话，多年以前我第一次看这本书的时候，我第一次听这个词，我听这个词我觉得特别新鲜，因为我没听过。什么是协同力啊？杰克韦尔奇用一整篇的时间来讲了什么是协同力。什么是协同力？协同什么？他说协同就是协同3个东西：1使命，2行动，3结果。所谓一个成功的管理者，就是要成功的把一个公司的使命、行动和结果协同起来。当你能够把公司的使命、行动、结果协同起来的时候，这个公司就能创造结果。公司的高层，这个是要制造这个问题的人，他要编写公司的这个使命啊。那公司的中层就要大量的行动，那公司的基层就必须要拿到结果啊。那什么是使命？杰克韦尔奇说，使命决定了一个公司要抵达的终点，也就是说你要到哪里去，以及为什么要去，我们为何而战，这个很重要。当你带着一个团队去做一场业绩，做一场战役的时候，你首先要解决我们为何而战。我们不是为了钱，不是为了名，不是为了利，是为了使命而战。就像马云先生经常讲的那么一句话，我们所有的阿里人是为让天下没有难做的生意而战。哇，这个使命真的是让别人热血燃烧啊！同样还有一个重点，那就是完成这个使命对于每个员工的生活意味着什么。他会跟你讲使命，他会跟你讲愿景，他会跟你讲价值观，他会跟你讲名，他会跟你讲利，他会把使命和名利全部串起来，全部协同起来。那什么是行动力呢？行动力指的就是员工思考、探索、沟通和做事的方式。使命不是要挂在墙上招来灰尘而是要让大家付出实际的行动，只有行动才能让你的企业拿到结果。那第3个就是结果结果是为了保证整个过程顺利推行我们所说的结果是指我们要根据员工是否认可使命，是否愿意推动使命，以及完成工作效率来决定给予他升迁和奖金，甚至他拿到公司的期权，甚至成为我们公司的股东。我觉得真的，周老师研究管理学这么多年我第一次听到协同力这个词，让我特别震撼。它真的是一语道破了管理的最高境界协同力是一种具有变革意义的能力，每一个行业都需要协同力。任何一个大企业公司的管理者，他都是一个协同力的高手然后这个杰克韦尔奇也举了很多的例子来讲什么是协同力。这样吧，我用我当年是如何运用《商业本质》这本书的，我会讲我是如何运用这个杰克韦尔奇的协同力的，让我的生命达到另外一个境界的故事，来给大家解读如何运用杰克韦尔奇这一章的内容。澄清的周老师是一个很优秀的人，我做过26份工作，横跨12个行业，做过5个行业销售冠军。我觉得我特别优秀，我觉得当别人夸我周文强你真优秀的时候，是在夸我，你知道吗？但是有一天，当我读到这本书的时候，我突然从《商业本质》这本书里面读了第2个字。杰克韦尔奇先生说，比优秀更重要的是卓越，优秀的是人，卓越的是团队。换句话讲，优秀跟卓越完全是2个境界，是2个层级。如果你在基层，你可以追求优秀，但是如果你已经是一个企业的管理者，甚至是一个企业的领导者乃至创始人，你必须要上升到卓越。什么是优秀，什么是卓越？周老师曾经对优秀和卓越下过一个定义。什么是优秀？优秀就是能够把所有的事做好的人叫优秀优秀的人就是负责做事的，就是负责解决问题的。我们公司的基层就应该培养优秀，就应该让他优秀到底，相信自己优秀到底。这是周老师以前对自己的口号。但是当我成为企业的掌舵人的时候，我发现这是不对的。优秀是骂人的意思，我必要成为一个卓越的人。什么是卓越？优秀是能够把所有的事做好的人叫优秀。那什么是卓越？卓越是让你手下的所有人都把事做好，你才能称得上是卓越。我不知道在职场里面你们有没有见过这样的人，
这个人很会做业绩，非常厉害。但是当这个人被老板选中带部门做经理的时候，他整个团队都开不了单，只有他自己能开单，他只是个优秀的人，他不配带团队。而有一些部门的老大，他不会做个人业绩，但是他很容易鼓励他的团队开单。一个不会开单的业务员到了一个卓越领导人的手上，他可以变成一个开单的 top sales， 这就是卓越。换句话讲，优秀的人是负责做事的，而卓越的人是负责做人的。把人做到极致就不需要做事了，你必须要上升到卓越。作为一个管理者，杰克韦尔奇告诉我们说，你必须要上升到卓越，只有上升到卓越的人才能打造一个卓越的团队。我们没有听说过优秀的团队吧？我们只听说过优秀的人，但是没有听说过优秀的团队。所以是因为杰克韦尔奇这本书让周老师从一个优秀的人变成了一个卓越的人，让周老师的公司从优秀踏上另外一个台阶，可以这样跟大家讲。那具体怎么样把自己从优秀的境界拉升到卓越的境界呢？其实非常简单，就3个字：协同力。为什么这个人是个优秀的人呢？因为这个人事必躬亲，就像诸葛亮一样，事必躬亲，必须要自己干，叫优秀啊。但是像刘备这样的人，他可以把各种各样的难聚集麾下，那他就是卓越。换句话讲，刘备具备协调的能力。我们把这个世界上的工作分为2种工作，一种叫做事务性的工作，一种叫做这个协调性的工作。如果说你每天做的事全是事务性的工作，那么你只能变成一个优秀的人。而如果你每天从事的工作是协调类的工作，你就有可能成为卓越的人啊！你从事的是事务性的工作，你能否成功评判标准就是你能否把这个事给完成，就是你解决问题的能力。而如果你做的是协调类的工作，你这个事能否成功不是取决于你，是取决于别人。你的协调能力，用杰克韦尔奇先生的话就叫协同力啊！你可以把正确的人放到正确的位置上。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听懂我在说什么啊？而且杰克韦尔奇告诉我们说，应该协同什么？就协同3个东西。大家可以画一个金字塔，塔尖是2个字叫使命啊，另外2个塔角，一个是行动，一个是结果。我们作为一个公司的管理者，就是协同这3个东西。我们必须要公司要有使命，一个公司没有强烈的使命愿景价值观，这个公司是不可能成功的。如果你们非要问我商业的本质是什么的话，商业的本质就是使命，商业的本质就是使命、愿景、价值观。当年的通用不是第一家生产出灯泡的公司，在爱迪生发明灯泡之前，已经有无数的企业发明了灯泡。而为什么通用电气靠灯泡上市了？因为很多人发明了灯泡是为了照亮自己家，是为了照亮自己那个村，是为了照亮自己的国家。而通用电气的使命是什么？让世界亮起来，让世界亮起来，朋友们。为什么沃尔玛能够成为全球最大的超市连锁？它的使命是什么？天天平价。为什么阿里巴巴能够成为一个市值过万亿的集团？因为阿里巴巴的使命是让天下没有难做的生意。好像我们无处不在，其实阿里巴巴只做一件事，让天下没有难做的生意。马云去到任何一个地方演讲，当别人问他阿里巴巴为什么成功，他永远讲这句话：使命、愿景、价值观。在杰克韦尔奇这本书里面，杰克韦尔奇也用了很多的篇幅在讲使命、愿景、价值观。当一个企业没有自己的使命、愿景、价值观的时候，这个企业不可能长久。商业的本质就是道，商业的道在何方？就是使命、愿景、价值观，就是造福人，这就是商业的本质。你必须要有自己强烈的使命。那当你有了强烈的使命以后，你应该如何把使命能够变成价值观呢？不是说又这个口号啊，阿里可不单就一句话让天下没有难做的生意啊，它还有愿景啊，我们要成为一家什么样的100年企业，对吧？它还有价值观啊，价值观是用来做 GPI 做这个 KPI 考核的呀，要量化到每一个指标啊，协同力靠的就是这个 KPI 啊。你们要明白，通用电气作为世界上最老牌的第一批上市公司，它能够存活到现在，就是靠它的 KPI 绩效考核。换句话讲，通用电气就是因为杰克韦尔奇协同力的对协同力的理解，把 KPI 绩效考核打通到了员工身上。我举个例子啊，各位，你们就理解什么是协同力了。咱们今天比如说吧，阿里巴巴它的使命、愿景、价值观，它的使命是这个让天下没有难做的生意啊，我们要成就顾客，我们要成就企业，我们要客户至上。但是光有这些口号是没有用的，
员工他不会去执行的，基层不会去执行啊，那不就断代了吗？我们作为管理人，通过协同能力，就这么说吧，公司分3个层级：基层、中层和高层。高层就是负责引领公司信仰的人，也就是制定我们公司的使命的人，对吗？那基层就是负责做事的人，而实际上高层是接触不到客户的，是需要基层接触客户的。换句话讲，你这家企业到底是好还是差，不是靠老板决定的，是靠业务员决定的。因为顾客他接触到你公司的业务员决定了他对你的公司的看法。那对于公司的中层领导就非常重要，就是杰克韦尔奇讲的协同力，必须要通过协同力把高层的使命和基层的行动和结果捆绑起来。所以画一个三角形，写上3个字：使命、行动和结果。那怎么样能够把使命、行动和结果协同起来呢？就是 KPI， 就是绩效考核。用马云的话来讲，就是使命、愿景、价值观。什么是价值观？阿里巴巴曾经有使命，但是他没有愿景，也没有价值观。阿里巴巴也没有 KPI 绩效考核，阿里巴巴一团乱。所以当时马云就从杰克韦尔奇公司挖了个总裁过去，知道吗？这个人非常厉害，叫关明生，把他挖到阿里以后，帮助阿里制造出了独孤9剑啊，今天变成了6脉神剑。这就是阿里巴巴最引以为傲的价值观。是哪9个呢？客户第一，团队合作，教学相长，质量、简单、激情、开放、创新、专注。提到这9个，可能很多人很陌生啊，因为你会发现这9个好像跟阿里关系不大呀。我告诉你，这9个最少其中有1半的价值观就来源于通用电气。我研究过通用电气，我看过杰克韦尔奇所有的书籍。当我第一次研究阿里巴巴的商业模式的时候，我看到阿里巴巴独孤9剑的时候，我就看到了团队合作、教学相长、质量、开放、创新、专注，这几个全都是当年通用电气最引以为傲的 KPI 绩效考核。换句话讲，马云只是把关明生请过来，关明生因为那个时候阿里还没有形成自己的文化，他把通用的文化带过去了。当然了，到现在为止，几乎这些都已经没有了。在阿里巴巴上已经变成了6脉神剑，这6个已经完全变成了阿里自己的东西，这是后话了。但是前期你不可否认，为什么每一个阿里人都能够像马云一样，身上有那种强烈的使命感，让顾客能够感受到阿里巴巴真的是在做一件人类有史以来最伟大的事业，所以才有这么多客户愿意支持阿里巴巴。其实就是因为 KPI 绩效考核。在阿里巴巴，这个你要想升职，你要想晋升，你想拿到公司的股权，你要每一天都要给你打分的。 KPI 就不用说了，就是绩效考核，要完成结果。那价值观的考核和 KPI 考核一样重要啊。用杰克韦尔奇的话来讲，用马云话来讲，叫做一个员工天天为了开单不择手段，哪怕他做到公司第1名，这种员工也要开除，叫做猎狗，这种员工不行，我们不要这种员工啊。我们要什么样的员工？我们要的是他既能够做到公司第1名，他又能不损害公司的长期利益，他又能够完成我们的价值观考核。马云这9个指标是每个员工都要打分的。比如说客户第一，你有没有违犯客户第一？如果你在做单的时候违犯了客户第一，你是要被打差评的。如果你的分数是低于一个分值，你是要被开除的，你是拿不到奖金的，你是更拿不到股权，你更得不到升迁的。换句话讲，你业绩做得再好没有用，比价值观考核和 KPI 考核同样重要。就是因为这套东西让阿里巴巴崛起了，而阿里巴巴是跟谁学的，朋友们？记忆，他是跟杰克韦尔奇学的。杰克韦尔奇的协和力，就是杰克韦尔奇的协和力，能够让阿里巴巴的企业文化能够真正的落到实处。用这个杰克韦尔奇的话来讲，使命、行动和结果全部合为一体，这就是协同力，这就是管理的艺术，这就是最高境界，这不是给大家开玩笑的。如果你管理过企业，你就明白了，一个老板胸怀大志，就像周老师一样，对吧？周老师想让1亿家族实现财富自由、身心富足，我真的是想传播财商，我真的是想帮助我更多人。结果我的员工为了开单不择手段啊，甚至欺骗客户，那你告诉我这个公司怎么可能长久呢？那为什么他愿意欺骗客户呢？很简单嘛，因为那个时候我们公司只有 KPI 考核嘛，没有价值观考核嘛。换句话讲，我们只看业绩嘛，谁做到第1名我们就讲谁嘛，谁就能发财嘛。而在记忆，而在阿里不是这样子的。
你的业绩做得再好，不好意思，只占你升职加薪50%的标准，还有一半靠的是你的价值观考核。这是在周老师看完《商业的本质》这本书以后，我学到了协同力这个词儿。我再次去到了阿里巴巴，参观他们的企业，看到他们的企业的时候，我才发现，哇，这套东西太牛逼了！我马上把它落地到了我的企业，我公司瞬间就改变了。这就是协同力，这就是协同力。所以我非常非常感谢杰克韦尔奇先生，真的，他就这一个点让周老师上升了另外一个境界，让周老师的公司上升了另外一个台阶啊！这不是开玩笑的，协同力就这么厉害，这就是协同力。作为一个企业的管理者，你最应该学的就是协同力。协同什么？把公司的价值观，把公司的使命跟基层员工的行动和结果协同起来，帮助公司既拿到结果的同时，又不损失公司的长久利润，这才是最牛逼的管理者啊！这个当然了，杰克韦尔奇也举了很多的故事啊，他也有提到阿里巴巴和华为的故事，然后大家可以认真看看这本书啊。那 OK， 除了协同力以外啊，这本书里面还讲了一个能力，叫做领导力 2.0。在杰克韦尔奇先生认为，作为一个企业的管理者，必须要学的2个能力，一个就是协同力，第二个就是领导力。那什么是领导力呢？关于领导力，你在学校和职业生涯肯定听过很多的大道理，在这一章，我要求你只记住2句话就够了。1. 真实和信任。2. 不断的探索真实，不断的建立信任。在那么多领导力高深的理论，到了杰克韦尔奇先生这里就一句话，就是真实和信任。一个领导最关键的就是要真实，就是要得到下属的信任。在这一章我们提出来，公司领导者必须要确定一个鼓舞人心的使命，并且向全公司人讲清楚应该采取哪些行动才能完成这个使命。我们用协同力这个词将使命和行动联系了起来，指出如果员工接受了公司的使命，并且用自己的行动推动了使命的成功落实，那么领导者要给予奖励这样往往就有助于提高公司的协同力。很简单公司的领导人在这个杰克韦尔奇看来，就是要懂得叫做首席解释观。他在这里用那个词儿，这个词很高级，叫首席解释观。既然你是公司的布道者，既然你是公司的信仰，你就必须要把公司的道，也就是公司的使命讲清楚给全公司所有人听，而且要让他们信任你，让他们100%的相信你。我们完成这个使命是对这个社会有促进作用的，是对我们每一个员工都有帮助的，然后让这些员工去大量的行动拿到结果然后除了讲到这几面，我还提出了5项，这5项可以当做这个化肥和肥料。1. 领导者要体谅下属，领导者要满怀热情的关心下属，明白如何才能调动他们的积极性。因为你们一定要明白，咱们公司真正负责打仗的不是咱，是咱的下属，所以咱必须要体谅下属体谅下属才能够激励他，鼓动他，让他去上战场给咱拿结果呀，对不对？好。2. 领导者要将自己视为首席解释官，领导者要通过自己的言语和行动为团队解释公司的使命和所趋的行动，让团队成员明白自己处于什么样的环境，明白工作的意义所在。这句话就不用说了，杰克韦尔奇在公司扮演这个角色扮演的淋漓尽致。为什么他要天天演讲？包括马云为什么要天天在公司内部讲，要去外部讲？他不但要告诉自己公司的内部人他们的使命，还要告诉公司的外部，要告诉全世界。这就是 CEO 的任务乔布斯也在干这样的事儿，扎克伯格也在干这样的事儿，这个比尔盖茨也干这样的事儿俞敏洪也在干这样的事儿周老师也每天在干这样的事儿。那你有没有干呢？来，这就是提升你领导力最快的方法第3，领导者要为下属的前进道路扫除障碍，领导者要为下属清除官僚主义作风和其他愚蠢的这些规定。你们知道杰克韦尔奇上任 CEO 以后干了2件事，就这2件事让机翼通用电气这家公司机构庞大，光管理人员都有几万人的这个机构根本都已经做不到这个上听下达了。他大刀阔斧就2个战略。第一个战略，
数一数二战略。什么叫数一数二战略？咱们通用电气已经做了几百年了，有无数个分公司，有无数个项目部。他发现大家根本不能全力以赴去做一件事，很简单，只要这个项目不能做到全世界第一名，全砍掉，这叫数一数二战略啊！大量裁员啊！第二，因为很多公司都死于扩张嘛，对吧？然后第二都死于多元化嘛。第二战略，你们知道第二战略是什么吗？更牛逼，群策群力。在杰克韦尔奇以前，总裁根本听不到业务员的声音，也听不到管理员的声音，只能听到领导者的声音。而杰克韦尔奇做了一件事，打破中间所有的官僚啊！咱们所有开会，咱今天开会，基层中层咱们代表一起开，谁给公司做的建议好，咱就听谁的，叫群策群力，用群众的力量。因为你一定要明白，在我们整个公司，谁最了解顾客，谁最了解消费者需求，不是咱，是咱们在一线的工作人员啊。第三个战略，60分全过。我告诉你们，杰克韦尔奇太体谅下属了，体谅到什么程度你知道吗？我给你们讲一段真实的故事啊。为什么王石能够去爬山，能够去读 EMBA， 就是因为当年的万科所有事都是王石来负责。后来王石也向杰克韦尔奇学习，你讲到这儿你就知道了吧？王石也在向杰克韦尔奇学习，马云也在向杰克韦尔奇学习。这个王石是公司的 CEO 啊，所有事都要自己做啊。结果呢，他突然想想，现在这样自己也要爬山了，对吧？不行啊，这样做不好啊。这样吧，交给于亮，于亮你做 CEO， 我做董事长，我不管事了。以后于亮很开心啊。结果第二天，这个开会的时候他又去了，然后他在那于亮根本没法发言呀。他说那我不开了，第三天不开了。结果于亮开完会，马上把于亮叫过来，今天开了什么？给我讲一讲。于亮说今天要开会做决策的几件事，1、2、3、4、5、6、7。王石一看这个不对，这个不对，这个不对，按照我的说做。第3天还是这样，第4天还是这样，第5天这样，到了第6天，请问你的下属还会做决策吗？直接就是这样，董事长这样吧，你说这件事怎么干的，怎么干？王石突然发现不对呀，咋干了1个多月，我还是在做 CEO 的事啊？突然想到了杰克韦尔奇讲的第3个战略，60分全过，要100%的相信下属，鼓励下属，为下属扫清一切障碍。60分全过，什么叫60分全过呀？只要下属的战略，你今天你想培养于亮成为企业的操盘手，对吧？你想退了，你想退居2线了，你天天管着他于亮什么时候能成长起来呢？那于亮怎么才能成长起来呢？非常简单，就让他放手自己做。王石就把于亮叫来了，说这样吧，以前是我错了，从今天起你说什么就是什么，你做的决策不需要向我汇报了。结果当于亮大刀阔斧开始对万科进行改革的时候，当那个方案拿到王石手上的时候，王石一看，我靠，这个战略最少能帮公司少赚100亿。但是王石没有说话，因为王石想到了杰克韦尔奇60分全过，要让你的下属犯错，因为只有犯错才会成长。在座各位，为你的下属上道铺满道路，你们知道吗？虽然于亮摔了跤，但是于亮成长了，于亮把万科带到了1000亿的规模，于亮让万科成为了世界第1名的房地产销售公司。不时我们见面呢，他会来谈谈公司的现在什么情况，我听着感到非常非常喜悦。他是不是达到了你心目中的预期？超预期，是吗？超预期。所以事后啊，王石回忆起来这段还经常讲，真的杰克韦尔奇太牛逼了，他这套管理学的东西太牛逼了，太值得我们学习了，就是要懂得授权，就是要领导者就要为下属的前进扫清障碍，当自己是这个障碍的时候，把自己扫清楚，就这么狠，就这么狠啊！第4条，领导者要愉快地展示慷慨基因。当下属取得良好业绩的时候，领导者要慷慨地公开地庆祝，给他发奖金，给他给予晋升，给他表扬，给到下属荣誉感。因为你要明白，优秀的人要的是荣誉感呀。你们知道当年乔布斯就是因为没学到这一条。你们知道乔布斯当年为什么会被自己亲手创立的公司赶出苹果吗？就是因为乔布斯是一个非常自恋的人。当他的一个工程师发展了一个创意告诉他的时候，他说行，我知道了，不要说了，明天我说。第2天呢，眉飞色舞给大家讲一下啊，我有一个非常好的创意啊，给大家讲一讲。其实那是工程师给他下属的，他跟下属抢荣誉感呀，直到最后他的下属都纷纷离职，到最后大家一起把他给赶出苹果。当然了，后来当乔布斯再次回归的时候，他也崛起了。
优秀的人之所以能够成为优秀，就是因为优秀的人活在荣誉感这个维持，他就要荣誉感。那你还把他荣誉感抢走，他怎么会优秀呢？卓越的人要的是责任感，对吧？那我们领导层呢？我们领导者呢？我们领导者要的是什么感？使命感的嘛。只要能完成使命，我们的下属，我们可以给他发钱，给他名，给他利，给他荣誉，所有的一切都给下属嘛。你一个老板天天跟员工抢单，你一个老板天天跟员工抢荣誉，这企业能做大吗？当年周老师跟我的一个服务师成立一家公司啊，结果年终分红的时候，我那个几个员工来找我，老师太气人了，竟然他们作为老总抢我的单，把我的分红给我抢走了。他说我到现在才知道周老师是全天下最好的老板。我在新思想上班这么多年，老师每一次有的业绩都从来不自己拿提成，都给我们。结果到了这里，这个老板他妈把我的业绩全抢走，你这怎么搞？要想成为一个领导者，必须要愉快的展示慷慨基因，就像我的太太杨老师一样，她在做经理人的时候就不做个人业绩了啊，只要自己开单都挂给他下面的业务员，让这业务员赚钱，鼓励他们的业务员赚钱，这样他才能拿管理提成啊，才有更多人愿意跟他干呀，不就这么回事吗？很多经理做不好，经理就是因为这样的，做业务员的时候自己开单拿提成，做经理以后提成下降了，只拿管理提成了，结果就自己偷偷开单啊，公司不允许开单就挂到业务员身上，业务员开单以后他自己拿提成，找那个业务员要提成，你想想业务员会怎么想你啊？我们老大根本没有格局，没有境界，天天跟我们抢客户啊！最近有一部电视剧热映叫《安家》，有没有看过？安家，你看看安家两个人，对吧？一个是姑姑，那个店长有单都给下属干，对吧？另外一个就是谁？就是孙俪演的那个房司机，有单不是自己干，还要把下面的单抢到自己手上，自己这个拿提成，你让人家怎么会愿意跟随他呢？这就是杰克韦尔奇的管理之道啊。第五，管理者要确保下属快乐工作，领导者要创造一个轻松愉快的环境，要为员工的进步举行庆祝仪式。这一条太牛逼了，朋友们，在我们公司这一条叫快乐机制。任何一个员工来到你的公司，他如果天天只是工作枯燥，他都不想干了。你要给他营造轻松的工作环境，要开心，要 happy， 要聚餐，带他们出去玩一玩。我们公司，我们的胡总三军总司令，对吧？每天在大家压力那么大的前提下，每天有一个刘老根大舞台，让大家跟大家一起嗨，大家一开心，哎，就释放了。真的是这样，领导必须要给下属一个快乐的工作环境。哎，我觉得这领导力这5条真的是绝了，太牛逼了，这核心中的核心了。一，体谅下属啊，关心下属，对吧？才能调动员工的积极性。二，领导者将自己视为首席解释官，一定要把公司的使命、愿景、价值观给员工讲清楚，讲到他信任你为止，对吧？要让他大胆的去行动，去拿结果。三，领导者要为下属的前进扫平一切障碍，懂得授权，60分全过，哪怕自己是障碍，把自己扫清楚。杰克韦尔奇就是这样的人，杰克韦尔奇不是退休的，他自己在激流勇退了，要给他继任者机会啊。王石也是这样的，对吧？第四，领导者要愉快的展示慷慨基因，对吧？夸他，给他荣誉感，给员工啊。第五，领导者要让员工开心快乐。就这么说吧，领导者具备的几个能力总结了一下啊，杰克韦尔奇：一，活力啊，必须要有活力；二，鼓动力，你必须一讲话瞬间要点燃员工啊；三，执行力，你首先自己的执行力要很强啊；第四，决策力；第五，要有激情。而且要把这5个能力复制给自己的员工啊，所以我觉得真的，如果大家用心的看完这本书，用这本书的管理方式和领导力的方式来去管理自己的公司的话，那咱们的公司业绩真的会倍增，你的公司真的有可能会自动化运营。你的公司之所以今天不是你的资产不能够自动化运营，就是因为你还在优秀的为师嘛。一个优秀的人手底下只能跟着一个普通的人吗？你必须要进到卓越，才能够培养一大批优秀的人为你所用。你必须要上升到辉煌，才能够让优秀的人和卓越的人都能够为你所用啊！优秀是做事儿啊，卓越是做人，辉煌是做局。而杰克韦尔奇这本书就是教你如何成为一个辉煌的人。商业的本质到底是什么？商业的本质就是一个企业的使命、愿景、价值观。商业的本质就是造福人，商业的本质就是经营信任。经营员工对老板的信任，员工对企业的信任，顾客对企业的信任啊！商业的本质是什么？商业的本质就是
协同力，就是要协同作战啊。对于公司来讲，不就一个东西吗？就是产品嘛，怎么把产品或者服务卖给自己的顾客嘛？产品要怎么卖给顾客？要通过员工嘛。那换句话讲，一个企业就3个角色嘛，一个是领导者，就是老板本人，那另外一个就是自己的团队，也就是自己的员工，第3个就是自己的顾客嘛。那产品只是个媒介嘛。换句话讲，你通过你的协同力啊，首先是使命了，首先肯定是使命了。你卖产品不是为了赚钱呀，如果你卖产品只是为了赚钱，赚钱是成为不了强大使命的。那今天员工没有钱给你干，那赚到钱以后呢？马云18罗汉当年没有钱愿意跟着马云干，今天有钱了还愿意跟着马云干，肯定因为不是钱嘛，因为是使命嘛，对吧？肯定是更大的东西啊。所以你必须要看完商业的本质以后就知道了，商业的本质就是使命，就是造福人。你必须要找到你企业的道，找到你企业的使命、愿景、价值观，然后训练自己的协同力，然后训练自己的领导力。商业的本质这本书，杰克韦尔奇先生最少里面列举了，全都是案例啊，全都是案例，最少有40多个案例，全是上过杰克韦尔奇商学院的这些学员的案例。那些学员是怎么样在企业没有使命的时候做不好，有了导入使命以后，企业开始腾飞的啊！团队管理者不懂得协同力，当懂得管理协同力以后，怎么腾飞的啊？然后团队的领导力没有领导力，当有领导力以后，团队企业问题怎么得到解决的啊？当然了，书中里面也有杰克韦尔奇对人生的理解，他认为人生活着就是一场修行，做企业也是一场修行啊，修心。遇到任何的问题，只要你开始修心，找到本质，任何问题都能解决。在这里就这么说吧，看杰克韦尔奇的书啊，有一种很通透、达到至简的感觉啊，真的是让你看到激情澎湃，而且真的好用。我总结了一下，送给大家一句话：物有本末，事有终始，知所先后，则近道矣。这句话大家如果能够听懂，就听懂了商业本质。什么叫做物有本末呀？一个物体是有本和有末的，事有终始，每一个事件都是有终有始的啊。之所以先后，则近道矣。做企业就像种树一样啊，我们都想要那个树给我们开花结果，对吗？想要树开花结果，总是关注那个，这个树怎么还不开花结果呀？为什么这个树怎么这样啊？你有没有想过，你看得到的都是有看不到的所决定的。那个树干你看得到，树枝你看得到，但是树根你看不到。树根埋在地下的那些才决定的那个树能不能长好。想让树开更多的果，就往树枝上浇水，那是没有用的，要往树根上浇。这样的话能听懂吗？做企业就如同种树一样的一个企业的使命、愿景、价值观就是树根。长树先长根，立人先立德，根乃树之基，德乃人之本。一个树没有根儿，这个树就如水中浮萍，那风一吹就倒了，对还是不对？根儿都没了，那还不枯萎吗？那一个企业如果没有使命，只是为了赚钱而存在的时候，那这个企业就没有根儿嘛，就像树没有根儿一样的。企业为什么会存在？不是我们需要顾客所以我们会存在，是因为顾客需要我们所以我们才能存在。企业的本质就是让顾客用了我们的产品过上好生活，商业的本质就是造福人啊，不是赚钱啊。只要你造福了人，你就一定能赚到钱啊，能听懂吗？是先有鸡还是先有蛋？企业是如何从0到1的？硅谷精神，因为要创新所以成功了，而我们很多人是因为想成功所以去创新，本末倒置了，颠倒了。用佛陀的话来讲，终生颠倒。还是那句话，物有本末，事有终始，之所以先后，则近道矣。真的，商业的本质就是一本这样的书。杰克韦尔奇先生列举了很多这样的案例，一个企业没有价值观，只为追求利润的时候是怎么死的，然后开始跟他学习以后如何开始提升自己的使命、愿景、价值观的时候，这个企业又是怎么活的这是要讲的第一点。第二点，商业的本质就是团队协作。如果我们用周老师的道法术器来解释、来解读《商业本质》这本书的话，那商业本质的道是什么？商业本质的道
就是使命、愿景、价值观啊。那商业本质的法是什么？商业本质的法就是一个字：势，趋势的势。企业必须要跟上这个时代。在杰克韦尔奇操盘通用电气的时候，这家公司已经存在几百年了。那有些产品、有些部门、有些项目已经不适合这个时代了，就直接砍掉就完事儿了。永远是做趋势，大势所趋还是大势已去啊？对吧？你做的这些事是大势所趋的就去做，已经是大势已去的就不要做了嘛。那第三，商业本质的术是什么？术就是方法，术就是管理团队的方法，你必须要打造团队。商业的本质就是团队游戏，靠一个人是不可能做出商业的，一定是靠团队。那靠团队你就必须要懂得协同力。那继续，商业本质的气是什么？钱、事儿、人，世间万物，在杰克韦尔奇看来都是我做企业成功的工具而已。我今天企业的产品只是个工具，我今天赚钱只是个工具，我今天用人只是个工具，钱事人在他看来都是个工具。换句话讲，你看《商业本质》这本书有一种什么感觉，你知道吗？有一种俯瞰商业的感觉，有一种俯瞰地球的感觉，就这种感觉。你们知道为什么就是我们读毛主席的诗词，对吧？就有一种俯瞰地球的感觉，就是因为毛主席他是站在本质，他能够一眼看到问题的本质啊，这个是最重要的。包括马云也是一样，马云从来没有想过赚钱，马云想的就是如何服务好顾客，因为他知道只要服务好顾客，我们一定能赚钱。所以阿里巴巴最早的使命、愿景、价值观，独孤九剑几乎全变完了，只有一条永远不变：客户第一，客户第一，员工第二，股东第三，永远是这样。当阿里巴巴去美国上市的时候，很多人都不理解啊，我是你的股东，你竟然不把我排到第一位，我们为什么买你股票？马云说你不买，你马上卖。你是我的股东没错，我要对你负责，但是我更要对我的顾客负责，顾客才是我的衣食父母。你是我的股东，你给了我钱，但是你给我钱是干嘛？是想赚钱。你要想在我这里赚钱，赚到钱你可能就跑了，你不会跟我一辈子，而我公司的顾客是会跟我这个企业走一辈子的。所以顾客永远是第一，顾客第一，员工第二，股东第三，这就是马云阿里巴巴的价值排序。而马云跟谁学的？杰克韦尔奇，通用电气。因为阿里巴巴的第一任总裁就是通用电气的杰克韦尔奇的徒弟关明生。所以在座的各位就这么一讲，你瞬间明白了马云为什么可以俯瞰中国商业。他请了一个俯瞰世界商业的人来做他公司的 CEO， 他的公司怎么能不做大呢？就像俞敏洪先生讲的一样，新东方为什么能够成功，对吧？花1000万年薪去全世界搜索人才啊，把全世界最顶级的人才全部汇集到新东方，新东方搭了一个国际的班子，瞬间俯瞰商业，这就是商业的本质。所以真的我建议大家一定要看这本书。你今天听周老师解读，说实话，听解读的目的不是为了解读完以后就不看书了，一定是听完解读以后是周老师帮你选了一本好书，你一定要把这本书看一看。特别是你们想做商业的，你们想通过商业发家致富的，你们想创业想成为企业家的，你不跟杰克韦尔奇学跟谁学呀？杰克韦尔奇被世界誉为20世纪最伟大的 CEO 不管是我们中国的史玉柱、柳传志、冯仑，然后马云、俞敏洪都在向杰克韦尔奇学管理，那不是盖的，那不是开玩笑的所以这本书大家一定要看，真的，我几乎把杰克韦尔奇所有的书全部看完。我之所以能够这么了解杰克韦尔奇，说实话，就是因为研究他很多年，他的很多管理方法都用在我的公司，比如说群策群力全员生发的战略，比如说数一数二的战略比如说这个60分全过的战略，很多战略周老师都用到这个公司。而且在几年前吧，周老师有幸能够见到了这个杰克韦尔奇本人能够去倾听他的商业智慧，我觉得真的是挺受益的我希望我们所有的家人们真的追随英雄，敬畏英雄，才能成为英雄在这个时代需要英雄。如果你想把你的企业做大，你必须得懂商业，站在全球第一 CEO 的视角来俯瞰中国商业，瞬间崛起。看到这本书以后，我相信可能很多人也都知道了周老师为什么能够从优秀进入卓越，从卓越进入辉煌。周老师的公司为什么能够从一个普通的企业凡是周老师要必须势力轻微，到现在能够全自动化运营，其实真的就是靠这本书《商业的本质》
最后也非常感谢所有66书友会的家人，也非常感谢我们的杰克韦尔奇先生啊，祝愿他的思想还能够影响后世，能够帮助更多的人啊。杰克韦尔奇虽然今天已经离开了我们，但是他的书籍还在卖，这就是周老师讲的，当你生命当中还剩下最后1秒，你最想干的事情是什么？除了陪自己最爱的人在一起以外除了去自己想去的地方以外，一定是做一些有价值有意义的事。我们能为这个社会留下点什么，能为这个世界留下点什么。杰克韦尔奇先生已经仙逝，据说还在全球畅销，他不知道又能够帮助多少人。所以我觉得杰克韦尔奇，有些人虽然死了他依然活着，而有些人虽然活着他已经死了。如果今天你活得就像行尸走肉一样，如果今天你每天无所事事，活着就是在浪费粮食，浪费这个世界的资源，说句不好听点的，跟死了没什么区别。真的，这就是周老师看这本书的体验吧。包括杰克韦尔奇最后这一章写的心若在，一切都在。不管我今天肉体还在不在，只要我的心，这份大爱的心在，一切都在。杰克韦尔奇走了，但是杰克韦尔奇商学院依然在。还是那句话，在这个世界上有些人已经死了，他依然活着，而有些人虽然活着，他已经死了。我希望看这本书能够让我们每个人都开始活着。记住，死亡不可怕，可怕的是你压根就没有活过。我们每一个人都应该成为商业天才，我们每一个人都应该找一份我们自己热爱的事业去做，去挥洒自己的热血和天赋。人活着必须要做事，只有做事才能够让你能够真真正正的理解什么是修行。为什么稻盛和夫要通过做企业来修行？为什么马云通过做企业来修行？为什么乔布斯通过做企业来修行？你就明白了，人活着的最高境界就是修行，而修行的最高境界是什么？借事修人，借假修真。当一个人不做事是会枯萎的，就像周老师一样。我真的长这么大今年32岁了，我从来没有休息过1天。以前天天上学，15岁初中辍学就忙着找工作，忙着赚钱，25岁财富自由进入教育培训行业，就想传播财商，从来都没有认真的在家里休息过。结果今年疫情可算是休息了，在家里休息了2个月了。知道休息这2个月我什么感觉吗？刚开始很兴奋的，哎呀，终于可以休息一样。到第2个月的时候，我觉得我的生命在枯萎，我觉得我正在死去，所以我开始开直播，我开始继续分享，我开始继续站在舞台上，真的是这样的。而且我在此也非常感谢我们66书友会，在今天这个人心浮躁的世界，说实话，你已经多久没有翻开过一本书了？我们都迷恋在虚拟的网络世界，我们在打游戏我们在刷短视频，我们在看直播，我们在看电影。说实话，娱乐至死啊，朋友们。说实话，周老师也已经很久没有看书了，但是因为有66书友会这个平台，我必须得录书啊。我们的工作人员天天催我，老师你好久没有更新了，天天催更以前周老师在农村，对吧？隔离在老家没办法，那一来到深圳，马上干的第一件事就是来我们66书友会做客录书。所以告诉你们，一个人性就是懒惰的，知道吗？人性就是贪婪，人性就是懒惰的。要想成功，必须要自主、自信、自律，对吧？自信、自主、自强、自律，自律很重要。那怎么才能自律啊？我也不是个自律的人啊，每一个人都很难自律的，那怎么办呢？找个人来督促你嘛，找个事来督促你嘛。如果没有66书友会这件事，我觉得我今年可能还没有看一本书，真的，我发自肺腑给大家讲。以前是因为我要出差，我等飞机无聊，我必须要看书，对吧？以前是因为穷逼着自己看书，对吧？要不就是因为备课，我必须要看书，对吧？我就是在逼自己成长。所以周老师真的非常非常感谢66书友会，因为66书友会在逼着周老师成长，逼着周老师看书。所以我周老师也做了个决定我们在66书友会更新书籍会更快一点周老师准备用这1个月的时间，最少解10本书出来。我要解10本书，你们知道吗？意味着我最少看100本书。我要把我以前看的书里面再看100本书，找一本最经典的书。我给你们推荐的每一本书，这本书是我最少看50本书找出来的一本，因为我只推荐改变命运的书，因为这本书曾经改变我周老师的命运。所以最后还是那句话吧，希望大家每一个人都每天要做事，不做事真的会枯萎我会继续的坚持录书解书，66书友会我一定要把这个事业做一辈子非常感谢我们66书友会所有的粉丝，感谢杰克韦尔奇先生，感谢我们所有的家人，
我是周文强老师，我爱你，朱彤。